Hello，在做实验。Hello， 浩宇，还有 Lisa， 还有海豹，四毛，悠悠 ，Hello， 笑笑 ，Hello， 米修，我的发胶已经Hello， 大家，毕业狂欢，这是什么？这可以干嘛？全直播飘屏，这可以干嘛？毕业狂欢，被毕业，对啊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喂，恭喜啊，毕业？不是吧？等一下。接下来要送红玫瑰，记得我们的约定。嗯，不行。嗯，他回来。酷哦！谢冰澈选手红龙炸弹，这 Hello 零三夜空 Sky Hello 九蛋 Hello 早安可乐橙，谢魏晨送的水晶四叶草，谢霞送猪猪你哦，谢谢猪猪你，好，我觉得旧的比较可爱。Hello 和废料，早知道不提醒我们的约定，所以要开吗？这可以干嘛？改了耶，旧的比较可爱吧，我觉得。怎么样？昨天大家有事有去啊？什么露营吗？好玩吗？好好奇，他应该是有什么讲说不能讲之类的。嗯，想我了吗？当然是没有啊，所以我说特别。竹轮 ，Hello， 紫萱，莫再提。嗯，没去，但听说去的一直在排队。哦，英国有去哦。你是想骗司马说出来，然后检举他？人家不能讲，好像这种录节目的都不行讲。啊，我喜欢旧版的，我觉得旧版的比较可爱。早安，杨雄，波喜，先给我两百万，就说想要罚一百万哦，酷。一连在旁边那个主播已经毕业是什么了？不知道啊。开启毕业狂欢可以干嘛？他是什么？期间不可中断。先开启，后发起全直播间飘屏通知。开启狂欢，每个书分掉三个浪花红包。如果您在毕业狂欢期间关播，狂欢时间持续。啊，我如果没有开会怎样吗？下次还可以开吗？所以我如果关播，下次还可以再重新开的意思吗？就我现在如果没有开的话，宣布毕业，毕业狂欢，好酷哦！是什么意思？好像会不见，所以我一定要开的意思吗？可是我今天没有要播，要三小时哎，还是就不管了。就先开，夜空 sky 谢送一颗星，两颗星。昨天会员活动没抽，感觉明天抽一天，明天就会抽选，就是明天什么、啊？放的好，昨天你要播三小时。
不是啊，我若没有开，是之后还可以开吗？他说请在五小时内开欸，所以我这次没有开，下次就没了吗？是这样吗？有人可以回答我吗？还是大家都不知道？他的说明没有说的，哦，你说我没开就没了，哦，那是要开吗？那要有开总比没开好。对啊，那我开咯。哦，好像会有很多人进来抢红包欸，好像是这样哦。欸，我现在是开了吗？我现在开了。我的妈呀，天哪，好多人进来抢红包。又写那边，那是什么意思？好像是，哦，谢谢经理的小魔说礼仪。Hello 大家，我开错天了吗？怎么办？我没有想到他会有这个东西出现。我们要是还锁粉丝团，我看一下哦，没有哦，设粉丝团，先第一包先不，嘿嘿，好酷哦！大家好，我是 AKB48 Team TP 的作家安，可以叫我安安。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机制，就是他旁边出现了，我就开了这个东西。他说每15分钟会发一次的样子。抢不到，我也没抢到，我有抢啊，我有抢到欸。哇，我这是开错天了，怎么办？不行了。怎么办？这个东西它开了就不能关了，倒数两小时。晚饭没有，还没吃。直播间我是八点，不是，我今天我改直播时间，我刚刚有发啊，我没有抢到。我刚刚就是有发 IG， 就是我今天。有改直播的时间，快世界 ，Hello， 我是 AKB48 Team TP 的周佳恩，我今年要20岁了。苏打蓝，对，它是苏打口味的，还不错。接下来这包就是先给粉丝团的大家。谢谢富贵送告白气球。我们先确保一下粉丝团的各位可以抢到一点红包。你知道公演的票可以买一送一吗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但我这次我是用那个，不知道我买一送一没有人跟我吃啊。我是用那个，最近好像有活动是。好像，哦，69折的样子，一直给我吧。然后他就一直可以打折，取货加9元，没有，他就一次买5支，然后168块，在那个 app 里面可以买。乌诺 ，hello， 先把一支给你。毕业狂欢到底是什么？酷，哎，好笑！我一开粉丝团就跑一堆人 ，sorry 咯。等一下我看一下，是那个吗？
浪大学是哦，原本是什么萌新的那个，然后会变什么，我也不知道耶。这有什么差别吗？应该是没有什么差别。你确定有没有人跟你说？谢谢你啊，不会，虽然我们没有，没关系。那有人买一送就是自己吃两次，但是好像，哦，对啊，嗯，好像是哦。你喊一下就好了，他喊的快。公演看完，把公演票根寄给我，让我吃。想要吃苏打酸甜筒，昨天唯一开心的事情，什么意思？为什么会？谢谢小 A 送的为你支持绿甲人，好久不见哦！谢谢送缘分相遇。今天要开满三小时没有哎、欸，我等下有事。我请他们喝一杯咖啡算你，为什么我请怎么会是算你的呢？我花钱哎、欸，怎么会算你的？这听起来不太对哦。YNL， 谢谢黑姐又分享直播间，谢谢黑姐直播间。他那场叫黑小精灵，我没有关注这部分的消息耶、欸，我没有关注那个，没有太关注这个节目。你来配给我。龙龙小野木，我现在吃，我觉得那个冰的口感还蛮像绵绵冰的，就还不错，还不错。你是这个吗？噔噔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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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刚列的。被你讲一讲想吃，吃吃看。反正你请了那一杯，快就是。苏打是我这辈子最爱口味，真的是我。那谢谢你这样，他没有骗人，好不好？叫他买我18岁前买。吴诺买。大家可以买那个6月的生血针，虽然还没有出来，就是可以支持一下那个还不错的生血针。我是苏打蓝还是苏打绿？是苏打蓝啊。六月厉害吗？颇厉害啦，应该是蛮猛的啦，就是大家应该蛮喜欢的。杨雄那一包时间到了，好色、哦，什么好色？印象很喜欢六月，还有什么？不对吧？那个油钱的部分就麻烦乌诺用生血针支付喽。可是据说有人爆雷了，真的假的？大家很喜欢，那我就不喜欢，毕竟我跟别人不一样。真的、哦？谁爆雷啊？难不成有人？真假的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怎么会有爆雷的问题？这我还蛮想知道的。嗯，艾玛有出生血吗？这几个月生血，我看到都觉得有股淡淡的哀伤。嗯、啊，所以我就看七七发文都会写的说最后一次什么什么什么的，最后一次。欢迎 Hello， 欢迎 Shaka 来 Hello。小了他，岳母生血我快笑死，谁是你岳母啊？乱叫。嗯。啊，是，忽然懂了点什么。喜多买米当卡 ，Hello 喜多 ，Hello 喜多。他现在没有实体生态体，嗯，花莲傻熊，什么傻熊？他没有，毕竟他是高中生啊，高中生要上学，大学生也要上学，但是大学生比较弹性一点。那一开始在那边装。边没有，因为我没看懂。
先假装自己看懂了。很喜欢六月生写吗？奇怪声音，六月生写我还好，我还好，但蛮好看的，我觉得比较弹性，没错，没有说翘课好不好？是可以请假。你还好吧？赶快复合，免得别人以为我不懂。但谁是谁偷偷爆雷啊？虽然我不知道主题是什么，你们知道吗？我都不知道，你们怎么会知道？会不会那个六月生写真，然后 我为了抢头像，然后就是啊，不小心发错月别了，感觉会发生这种事哎、欸，这种事感觉会发生在我身上。就是说你要先跟姐姐确认好再发，先要提早一点发，那就尴尬咯。他说今年终于抽到纸笔，今年吗？我以为小易你今年抽到很多次欸，我每次都不知道我的纸笔消失在哪里。我知道这次七月有一张，六月来抽一下，抽问就是抽，明天会里面是什么？好，用心姐没有阿正 ，Hello， 北极熊得说 Hello， 好好笑，什么好好笑？所以你们那种买一送一活动，你们会就是自己拿两个吗？然后一个冰冷冻库，就我妈，我妈就会买一送一，然后冰堆在冰箱里面。这我觉得双起灵冰在冰箱就不是双起灵啊，就不好吃了。冰箱两个啊，你没抽到过，不要再睡过头。我跟你们说，我今天很努力的起床，但要是我还是晚了一个小时。我就是每个月都很，不是每个月，我每天都很努力的起床。我起床了，然后醒过来，哎，五十分钟又过去了。你怎么会有我们有朋友可以分享那个一的错觉？你一直现在没有吧？现在不行，一个都不一定能吃完。我可以耶，只买一个就不是双麒麟，是单麒麟。好。每天都很容易不会被床爆炸，没错，怎么后又睡着了？对啊，你看喜多，阿雄通勤中谢谢送的救救你哦。但你跟我们不一样，你还有熊美跟小吴，甚至翁没有啊。只是 我很久，也不是很久没见到他们，我见到他们，只是我们时间都没有搭上。就可能想说可能练习结束后去买一支冰，就发啊练习结束了，哇没有冰淇淋了，总常这种状况。居然变好短了，没有啾太糟糕了，新版啾啾你他没有办法选，真的是蛮酷。那你们可以改送戳戳你，可以试试看，就我不知道戳戳你长得样吗？练习全后关的笔记，好啦，去换两只一直给你，没关系，谢谢你的好意，谢谢你的好意，好意，啾啾变短了，Free Plus Hello。为什么变那么短啊？他都七月，哈喽林博，等一下再吃掉他。怎么突然叫你没有啊？哦哦哦，谢谢 Wilson 送带你去流浪，我被挡住了，谢谢 Wilson， 嗨嗨，见你好可爱。不是我吃掉它的问题，是它戳一下就没了、欸，它这样，然后就没了。我没有吃掉它，阿波，我才没有吃掉它呢。谢谢夜空 sky 送戳戳你，它有戳，它只是变得很短，你知道吗？你是 不喜欢戳，那只好它戳的时候我戳另一边。哼。
纸戳一下没有道德，那可以后特效后补读吗？啊，好可以，我今天跟我们一样的，跟你一样，什么意思？谢谢阿伯同学的相遇。现在我们，我们不多说什么了。你是可以玩线下出，什么线下出？你说我自己出吗？嘟嘟也好，月魂 ，Hello， 哦，我们要放假哎。红包来了，没错，五分钟一个红包，现在是十五分钟吧，十五分钟一个红包，所以我现在该送礼物了。好好放假，好，猫咪啾啾，今天开满三小时了，因为我等一下有事情。没有，你知道婉玲最近已经放假了，然后他就跟我说：“你明天要上课吗？”他就想跟我讲：“你明天要上课吗？”看起来很开心，那你想要找我出去玩？先开一个，我刚刚没有开，我开送你。哦，哎呀，苹果运气跟我一样好哦。夜的放假啦，先不出去玩。他都一直问我。不行，我明天上课。今天预计到几点啊？今天到七点半。没有放假，真的、哦。嗯，不行，你不能找我出去玩。因为你知道放假日就是我的休息日。但放暑假就不可以，不可以。最近造型确实不错，他的短头发很漂亮。你去追他怎么回事？怀疑吗？谢曼欧，你也好说，一起休息，一起休息是。吴万玲短发，你的铃打错了，他会生气。好呀，为什么打错？我的铃有三点水。因为他不会这样。最一开始可能打错字的时候，下面一堆人在下面留言，铃是铃哦，是铃。Tomo Hello， 他们大错特错。废料去切腹，切腹谢罪。十一 ，Hello， 好饿哦！你们晚餐吃了吗？我今天跟同学去吃，就有点复合式咖啡厅那种感觉。然后它就那种有点像，那算简餐吗？反正就是。就是像什么法式吐司、bagel 的那种，然后我就点一点，要400块了，吓死了！原本300多，然后就加了18，受不了！切腹又切心哎，你跟同学都吃好好，切腹情深，我切腹安会受伤，因为是我不是吃了。刚买完回公司吃了拉面，啊，我也想吃拉面，好久没吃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已经超级久没有去吃某兰。没有，你知道我自从去吃过一次，它涨了10块，我就觉得不香，你知道吗？不香了。那对，它也没24小时，然后没有24小时，那你就不会是我最佳的选择。Sorry 咯。Sorry 咯，周祖安是谁？周祖安是那个原子少年的吧？他跟我没有关系，我们只有一起当过练习生一段时间。
可是为什么大家那么喜欢问啊？不是我们不是因为差一个字而已，我们就只是差一个字，我们没有任何的血缘关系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们完全不像啊。爱店涨价会不爽，那单曲涨有涨吗？不是降吗？你也常常被问，就别人问你吗？周家车轮饼跟你有关系吗？当然是没有啊。那请问那个核电厂跟你有关系吗？店长说现在收回家。对啊，晚安，谢谢草莓红玫瑰。结婚是没有，我真的反击毫无战力 ，sorry 哦。这定期怎么都会有人来问啊，就是没有关系的人啊，零血缘关系，然后对我们不熟。那你知道我跟你什么关系吗？我是你的偶像吗？这样吗？欢迎战士 ，Hello， 阿鹏鹏 ，Hello， 什么婚姻关系啊？乱讲话！我的身份证后面是白的，好吗？好了，拿毛巾。唯一的关系就是没有关系，没错。真的是。杨雄怎么连你也在这样？至少你有机关哦。对啦对啦，我说配偶栏是空白的，配偶栏是空白的。好短，呵呵，谢谢阿正送，救救你哦！你好奇怪，对啊，一直问是怎？就说没有关系了。谢谢新版 Juni 神神一首传，送了 Juni 哦，现在送 Juni。你再仔细看看配偶栏，确定不是写我的名字吗？我跟你讲，上面唯一会写的名字。叫做周家安，我说他真的是吗？啊？怎么真的是吗？要聪明人才看得到。笔友的英文是 pen pal， 是哦，是哦，嗯。那你们可能要去抗议一下了。现在搜查官还有欢迎战士，我肚子饿了。我今天中午，哦，我跟你们说，我今天中午就点的那个贵桑桑的东西，然后呢，但我吃了几口就饱了。看完直播可以安心睡觉了。现在就还要算时间。小吉，谢谢送红玫瑰。好好，我先就谢谢小吉送红玫瑰。我刚讲清楚话过吗？吃几口就饱了，好浪费。然后我叫我同学，我说你要吃吗？然后就。我就好，我自己吃，没有关系的关系，没错哦。就是如果你身旁可能还有朋友在这样问 我跟他有没有关系，我们没有关系的关系，对吗？我们没有关系。
嗯，OK。哦，嗯，请问刚那个一秒钟是发生什么事？刚刚的一秒钟发生什么事？谢谢何飞要送的蘑菇炸弹。刚是一秒吗？有个炸弹，扣了一滴血。两分钟，限量扣一，好笑！天啊，这怎么这一拜有惊喜？真的很多人问，不是啊，我几乎也没有几乎每次，就是很常直播就有人来问，不是吗？周主任是你哥吗？什么之类的？这拜会有惊喜吗？大家可以来看10号的公演哦，大家可以来看10号的公演，让你。不说破，不说破。10号，就是你可以看到一个 CP 值极佳的我，你可以看到你想看到的表演。10号的你都可以看到，关于周家的部分。有人懂吗？哎、欸，我看到粉丝团了啊！我看到粉丝团。可是有人说九日有趣的是十日也这么嗨吗？上个月一个人忘记，没有，开玩笑的。笑笑会发红包那种表演吗？啊，真假的？我说我哎、欸，谁忘记举手？原来是这样啊！没有，就是我要挑战一件颇有难度的事情，对，嗯。颇有难度的事情，那这件事情呢，我在以前的 reset 有做过，嗯，嗡嗡为啥多姿？那你跟嗡嗡是什么关系？我们是，他是，我们是朋友关，好朋友关系。然后他也是人生中的姐姐。主播2000年后出生，对哦，我是2003年的。会看现在才啊，如果有这种事情的话，那就太好了，对吧？我刚刚不小心的 ，sorry。他在公演替辞呈哦，真假的哦 ，MCO， 哈，我以前有做过这件事吗？没关系，你们就可以继续期待一下了。我好想看跳 breaking 了吧，看来是胸口碎大石了吧，什么变成马戏团了吗？可以跳求佛吗？那是什么？会不会看完光影大家还是不知道在做什么？不会，你们一定会知道我做了什么，不服来辩，你们一定会知道我做了什么事情。若没有人注意到的话，那我是蛮难过的。走爆心是暴走心，嗯，走爆心好像没有问题。看不出来可以退费吗？没有啊，没有法退费啊。整个超值被高云绝情了的那次，我是做过双马尾。没有，你们之后一定会知道我做了什么事情。就是
反正你就是你可以用一场的价格看到一个非常极极佳的 CP 值的我。我已经讲得很明显了，帮我重新，但我不知道你能 reset 做什么样的，我要看能不能证实我的猜想。嗯，你猜什么？那就是演戏了 ，Go back。不是啦，没关系。难道是前作吗？哈？什么前作 ？Go back, go back。哎，这好久以前哦。Go back。哪一场？小杰 ，Hello。多跳一首 Uni 了吧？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反正大家来看就知道了。不是前作，那就是后座。没错，后座女孩。芒果我还不知道哦，敬请期待咯，请问不会到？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反正，嗯，就是有人提到后座吗？有哦，有人提到哦，激起我好奇心，但我没法看，等大家分享。嗯，我要坐你的副驾驶座。那我需要先买车，我没有车位。喜多，你有副驾吗？不是喜多啊，是四猫。那喜多你有啊？我先抢红包。嗯。提车，你说610还是610啊？喜多有摩托车驾照，安安没有摩托车驾照，安安只有汽车驾照。副驾会剪脚，会哦。然后上次去，没有，就是我上次跟汪汪一起去玩的时候，我有小开一段路。然后他们在后座尖叫，哎、啊，超级好笑！不要再急刹了，好好笑，真的超级荒谬。我们是说汽车驾照，小心尖叫！汽车驾照不是合法的。没有啊，我说的是汽车驾照。语速真的是，哎，小心，方向灯。我没有开很快，好不好？不是，你知道我在市区开30，我都说你可以再开慢一点吗？这个是有点太超过了。Loli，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看路，看前面。哎呦，你知道我都没有在看那个导航，我都是乱开，然后就。哦，这里哦，花莲市区30吗？没有，我说台中啦。我说我上次就是我妈在我旁边的时候，驾驶的驾车观念不让人不放心。不是自拍啊，然后他当然逼车会，他们看导航又导不了眼睛，这什么？嗯，哎呀，你不踩油门放塞。对，你可以理解嗡嗡了。什么叫你可以理解嗡嗡了？为什么？你又没有坐过我的车，你怎么会理解呢？没有啦，怎么可能？三十，对啊，我用开70呢。我还说这里速限不是60吗？也好像没有，好像就70吧，然后就没有开很快啊，再开30。有一次坐校车去台中，觉得好像在棒球吧。校校也是台中人啊？不是吧？校校为什么车上会去棒球？
你一定是我常常在路上才撞到的那种哦，是哦，嗯，乘车去活动的时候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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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Spicy， 最后一次圣诞 T 哦。笑笑开车我蛮安心的，哎，笑笑讲话听起来不是台中人，太温驯了，是不是？台中的公车到那样盖，到底要怎么右转？就是你要跨两道啊，跨一道，然后再从那个分隔岛的右边这样过去。谢谢最后一次红玫瑰。哦，没驾照，来啊，上车。哦，想要一起出去玩是不是？我期待看到你们一起出去玩。北极熊 ，Hello， 喜欢球棒，热爱球棒，没有球棒就吃不下。好 ，Rex，Hello， 要不要推球棒？推球棒。台中人会有球，我有吗？那个超恐怖，台湾大道是真的很恐怖，我觉得那个很恐怖。脚麦不温馨，所以才会有撞上瘾的事情。高速公路好开还是一般道路？当然是高速公路啊，高速公路就是一脚踩下去，那就没有啊，就一直跟着前面车就好了。台中腔越来越不明显，我台中腔明显吗？台中腔，高速公路一不小心都会超速。高速公路，哦，确实不明显。随便踩一百五，随便踩就一百五。目前调一下时速最快多少？我最高踩到120，120。还好吧。嗯，好饿哦。我想一下吃什么，不知道吃什么。120女标仔，没有，那是不小心。开到的，我平常都是开90左右，120好慢。嗯，是拉面吧？拉面。刚吃完拉面爽，怎么大家都吃拉面？我觉得大家一定会想说随便吃。哇，很懒嘞。我没有市区开90好不好？拉面好吃，我有点怀念日本的拉面。今天不自己煮吗？我跟你们说，因为我已经快要期末考了，所以呢，就是安妈就是说，最近不要再忙煮菜的事咯，所以你好好考完考试咯。你只喜欢安安，真的？真的假的？是吗？你只喜欢我的话，那你为什么礼拜一去露营？要化妆吗？这有东西吗？
我真的不会换眼线欸，我都乱皮。我只喜欢安安此时此刻。只有你资格说真的假的，你也乱撇没事。不是上个周末开始计划念书？对啊，我有念了两个小时，应该不止两个小时，我应该念了我不知道欸，但没有到很久。近期无限支持外送费和餐费吗？无限支援，我以为你已经考完期末，真假的？这一万块拿去，这几位叫外送吧。对方经费提高意思，尽量点。嗯，说好的开认真，我有。我现在很喜欢认真起床，但我没有，就是实际达到过。我有努力了，但是没有成功，但是有努力就值得嘉许。嗯，跟喜欢他们有什么关系呢？花女言论，北约 Hello。我想很喜欢音乐吗？我喜欢音乐。谢泪狂上水晶丝的茶，谢谢阿小松的鼓励。同学不是每天早上打话？对啊。对，看两个小时很累，还没考试啊，我还有时间可以努力。但是我觉得经过这个周末，我就来不及了。你看我眼袋，你看到我眼袋就知道我昨晚上又熬夜了。不要再熬夜了，拜托，周家，你的身体没有几年可以给你这样好，跟自己喊话。你再熬下去，你的身体要坏掉了。那明天就是念书 day 了，你说我的休假日吗？我的休假日要拿来念书，听起来也不是很快乐。Hello， 熬夜是正事还是看手机？熬夜是看正事啊。你知道我的看正事是什么吗？滑 IG， 用自己喊话自己会听吗？没有，它就是飘过去了，从我脑中飘过去就没了。没有，你不会吗？就是滑一滑呢，哎，这个 reels 不错不错，然后呢，然后就再往下滑下一个，我就这样，然后日复一日，每天都在做一样事，但我都不会有什么好玩。小废片达人，没有，你这样就是一直滑，然后就有新的影片，然后你就觉得哦，这个不错哦。然后这个看起来好吃，这个我要去这里玩，这样。没有没有，怎么把 IG 当抖音看？ IG 现在跟 TikTok 差不多了。好，已经坏掉吧？什么已经坏掉？还没考试陪我去考试？什么陪我去考试？我哪天没有熬夜？有啊，我前几天我有一点睡觉。是我昨天三点睡觉，好没事吗？非要执着于求佛，那怎么可能不知道求佛？不是啊，我的都是推荐说台中什么美食，然后什么台北美食，什么还有什么？
还有那种国外那种海边那种漂亮的，国外那种漂亮的海。嗯，去日本必吃美食之类的。我觉得小 IG 啊，新竹美食有吗？没有吗？你说你的影片吗？我是没有滑到啦。真的很多人把这分享给你最好的朋友，小影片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有朋友说，哎，我也是哎。然后我最近是很，就是一直看到那种那个假片，就很想买，你知道吗？好想买。你研究生不能做指甲，那就是买假片了。小节奏。我有看到你按赞那个，真假的？你晚安马卡巴卡吗？你看很多帅哥，真假的？我没有哎、欸，我没有任何一个男性的脸出现在我的动态上面，全部都是指甲，然后跟美女，然后还有肉。日本超多海，很漂亮哎、欸，很想去。梅西德西，差点误会我的意思。哦，我说牛肉。我说指甲片，你有看是？没有哎、欸，我没有看过那个。喂，还有你翻？没有，我不看那种的，好不好？我只看牛肉的影片。你们不会吗？就是那种滑到那种什么生鱼片，然后牛排那种。这样讲吗？为什么我的碳水要买袜子？袜子吗？我还有什么？没什么哎、欸，真的都是食物，然后指甲，然后跟一些美女。嗯。三杯兔头，那什么生鱼片，这个很好吃。滑到这种不能吃，感觉很疼。会啊，我就会分享给我妹，我说下次去吃，我都会这样跟她讲，下次去吃。我刚才想是这不看，因为很多大妈的料理影片，大妈，你说姥姥吗？那个吗？那不是 FB 吗？小娃娃。可爱动物团发给安拜，下礼拜就吃到了。为什么是下礼拜就吃到了？安爸最近他就是在种芒果，然后他就会拿一堆芒果给我。没有，我现在只有两颗。然后那颗芒果，你知道我真的放在箱子里面，它红超快的，感觉在两天。妹妹，我觉得想吃的东西有点多，然后我又传那种日本的那个甲片给他，我就说帮我买。等一下，现在就来发起，赶快秀你 IG 探索图。你看啊，你看，就是都这种指甲片。好好看哦，好想要。上次没有放到米箱里吗？没有，我放在一个盒子。日本的甲片现在蛮不错的，甲片好好看哦。你们在开黄腔吗？我瞬间不知道说什么了。芒果应该熟了没？还好，我要来跟你们分享我的。谢谢喜多送玫瑰。
怎么可以这样？我的红包，红包，红包！不是，我就去拿我的芒果来跟你们分享。它还有点那个绿绿的，但它应该可以了吧？其实我不确定，应该是可以了。你看。还蛮漂亮的吧，好香啊！我是偷偷破音，我刚刚不小心的，就是你知道那个红包让我太激动了，听起来好吃，好甜哦！啊，芒果 number， 它是 number， 我今年的 number one。我们放一放旁边，好吧。喂，谢谢吉米粥的红包，谢谢吉米包。黏黏的，我的手黏黏的，好红哦。不是在重红都不够香，是重红吗？我不会念。那我下次我就。只是三月竟然安慰我们的心了，苏打蓝星星哦，冲红，你看不要怪我，没有，我现在写吉米粥，冲红，冲红是什么？就是在树上就红，不是把下来吹熟。哦，这个就拿下来吹熟了，没办法，不然再放下去可能会那个，可能会被虫咬之类的，毕竟没有撒农药。好可爱哦，我可以当芒果代言人吗？要这一面啊！我找到未来的出路了，我只好当一个卖芒果的人了。想要一个小费包哦，好猛哦，四毛！我也想要，我也想要买小费包哎、欸。卖芒果的小女孩。市场卖芒果的真美，我以后就，以后就开直播，一斤一斤一斤一百，一斤一百，这样会太便宜，芒果涨了，我不知道市价多少，我没有研究，你没有看过那个吗？这不是芒果，是蒙果，还会爆红，一斤一百，芒果妹。一斤一百，两斤堪吉，偏贵。好想看我卖芒果，以后找不到工作就这样了。卖芒果直播，一斤一百，来姐姐要几斤？你们看过那个吗？羊肉那个，谢谢。你们有看过那影片吗？某种意义上就是芒果妹啊，什么阿姨，你才叔叔好不好？阿伯，我呆虎，四斤五凶，三斤三斤半夜，哎、欸，我上面有那个、欸，是我吗？应该蛮我黑人的角色，我不知道哎、欸。
白道叔叔说：“你真的被小飞片污染了。”我脑袋现在都是一些不行，我被不行，近期不可以再滑这些奇怪的东西了。刚刚有留言的直接私讯电话跟地址，小帮手会联络你们。这是直播带货吗？什么价的？小帮手把它编掉、哦。有点废话。我没有，难怪我的期末危机不会，他不会有危机的，我会很顺利的完成这次的考试。我说应该，可能吧，我猜的。他在韩国说多少？其实我不知道哎、欸，应该十几个吧。欢迎我在叔叔们要的加一，应该没有，我是讲的是比较偏多，但我不知道实际上就可能只有五颗之类的吧。谢谢北元续费粉丝团，反正期末案如果不是没有通过就是通过了，没错，就算没有通过我们没有关系，重修就好哟。讲得很理直气壮，但希望不要发生这种事啦。那我会计是有点这个已经有这个倾向出来了，我们恋爱的倾向与对策，会计的倾向与对策，终究终究就好，我们不好吗？好客子一兄弟就终究就好啊，你在跟会计重修就好，是不是？真浪漫，对啊，有点浪漫耶，怎么办？没事，下次没过还有大雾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我的人生，我跟你讲，我的人生观就是我不可以晚人家一步。所以你知道什么重考这种东西都不在我人生的范畴内，因为我不希望，就是哎我在念大三的时候，人家你大四要毕业了。作家现在有芒果，你说没事？毕竟我一直欺骗你感情，哪有我有这样吗？你读书你是敏感，会计的倾向与对策感觉很微耶，确实。沈威什么文科，这是什么？教教我会计的的的的那具体对策，那份参考书写的最透彻，沈威以为文科恐怕我下不了结论。我全国排名四万名啊，我在念的没有那么后面了。第二段，第二段。救救我会计的偏差值高得太吓人，推真没有。我还想说期末就通过，看来简直在下车，别给我为了房子万一而外的备案选择。就我会计的偏差值高得太吓人，我的成绩必然是白白的牺牲，巴不得请个家教负责担任会计的顾问，瞄准我所有弱点一一的继承，尝试着给他鼓励支撑，一起加油努力的学生。救不了怎么办？救不了就是重修啊。这边建议 TP 成员用测速选材，感觉很稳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一开始就是以为不是特殊选材，就是没有，因为你知道很多人写说什么要什么，可能什么中低收之类的，我以为就说啊，好像要符合这些资格才能申请。我就是没有搞懂那个规则，所以我什么都没有做。我现在想想有点蛮后悔的，我觉得我应该要去申请一下，搞不好我可以像个国立什么。什么台湾大学之类的，可以乱讲话，零不可能。
可是我不会会计，只为你快嫁。我乱讲话。要申请应该也是申请什么艺术大学之类的。早点起床不早了，哎、欸，怎么可以这样子？有点呛哦，太可惜，太大。对呀、啊，推荐台北艺术大学，为什么？开玩笑的，你醒醒。因为台湾艺术大学离我很近哦，来了，喂，其实有考虑买蓝宝坚尼，但是他没有自备架，真可惜哦，真的、哦，那你离我也很近。这是哪一代啊？其实我不知道、欸，我没有研究。说起来，四期甄选讨论串有台一大斧头，不知道他有没有过。这个我不太清楚哎、欸，毕竟我没有认识。就是我没有认识，是我没有看过任何一个四期生。台大的粉头应该有机会吧，如果他表现得不错的话，但我不知道现在是怎么选的。你要来跟最正的安安请安了，刚回到家。 Hello 台大，真假的台大跟人家介绍自己学校的时候，可以把台大怎么了？为什么？没有，你知道他就算进来他是台大，他也之后也不能说他是什么学校啊。四期还没有跟前辈拜码头，我四八是准备把魔爪伸死，不要，我会怕四期生哎、欸。就是你知道四期生感觉有种来势汹汹感，你知道吗？感觉很多人，然后又骗你，我是会骗你的人吗？甄选的时候有什么好玩的事情？现在才问会不会太晚？甄选的事情没有什么好玩的，甄选就是一个非常紧张的事情。然后没有啊，我已经讲过很多次啊。我甄选有趣的事，我就跟吴婉莹搭同一班电梯，然后我就觉得这个人一定会选上。然后还看他跳舞，好，我还蛮稳的，很坏，但是我就觉得他的长相很好看，然后机会很大。你那时候每句话都捡起来。哦，那我跟婉莹现在很好，没有这件事我已经跟她讲过很多次。男同学也在看我，这女生感觉很有气质，她的短发很好看，很好看，短发超级好看，很适合她。可惜，她就是小孩子，当年还偷把人家当做警笛，吴婉莹。只听说事情没有萝莉，谁讲的？这我还真不知道哎、欸。这我没办法给你答案。当年你有觉得谁不会上，但意外上的吗？没有啊。没有啊，我跟你讲，我那个甄选的时候，我只遇过阿丽，但没有讲话。然后猪猪嘛，然后跟玲玲。但有说暗沉的喊，你说我吗？我甄选有知道吗？他说他看到我，但是我没有看到他，还是我自己。哦，我以为我不会上、啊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在甄选过程中一度就是收到就是我没有选上的通知，你知道吗？我那时候还哭哎、欸，超难过的。妮娜说：“她说四期都没有萝莉哦，应该是没有萝莉的，感觉四期会找那种集战力吧，就是
来，你们现在选上的人一周内学好手牵手公演，你们下一班要上台，学不会的那就请你回家了。啊，感觉会有中四期即战力八单空降 C， 这是你们想要看到的结局吗？然后周家持续吊选拔，你们想要看到这个吗？周家 C 才对吧？我没有 C 位点吧？我还没有准备好哎、欸。感觉未来可能会发生那种，就是 C 位四期某某某，然后选拔，然后周詹吊选拔，这不像吊选拔，不要诅咒自己啊！我没有，也许我上了才会被骂、欸。哎、欸，会被骂吗？相当于你再没有上选拔，我就不过了。周詹给我上选拔哦。我也很想啊，我也很想啊，我先哭。没有，那二期真的都讲说，哎，就是看起来就是模范生什么的，就看像模范生。请要有随时接 C 准备。天大的误会，愚蠢。安安都不会起到什么翻身吧？我看看阿仙是谁？我是长相模范生没问题。我刚刚以为你在截图笑不问那句话，来啊，截就截。我们来看笑笑下一单。有没有看他成长有觉得你是在丑？没事，我错过了什么吗？虽然我刚刚是有补充你部分，但都补我好像也没差。你好意思哦，补我而已。你再来看什么？没有，周詹。目标下单也要竞选，不是也要？没有也要。昨天下单要回归选拔，这是周家的近期远期目标。我期待我失业了。什么？我想在听你内容。可是我期待没有上哎、欸。我是机灵，还是你觉得安安不上标准？没有啊。你翻选吧，这也听起来超难过，你可以的。朱家失业了，哭。哎呀，请你尽量不要掉。这也我也希望啊，回归喜欢这样才能把各个影片传给我朋友们看。好。今天选拔公布会有影片吗？这个我不清楚哎、欸，我不清楚哎、欸。没上的话就是我的问题啊。从今天开始，先准备八 C。这一点毛不是真没有冲突吧？没有上的话就是我的问题了。确实。好丑，好丑！放心啦，人你要确定人会变少哎、欸，结果发现那个四级进来可能16个之类的就，那个不好意思，我那个啊被埋没了，西恩 ，hello， 西恩，好哦。好哦，干嘛？喜多为什么要骂脏话？你要去脏话吗？不会啦，三省就剩16个，最后一定更少。三省剩16个，真假的？真假？
我才不信四期就今天就选拔。来啊，小易，你要不要先解除这句话？之后有怎么办？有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民国一堆奇怪内幕。对啊，为什么？我都不知道哎、欸。何费那句有好笑，你说 CM 吗？去彰化玩，笑死！民国一堆，怎么了？为什么？我都不知道哎、欸。好好一个奇怪内幕，怎么会连我都不知道呢？你怎么会知道？欧先生，哦、我跟你们讲，我最近有签那个签了几张会员，那个晚熊，那个不是阿熊，阿熊抱歉了，就是你知道我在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就已经看他被签走了。你只能说你不知道啊。不是，我跟你们说，通常成员都会先挑那种名字简单的来写。下一张单曲是什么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身心受伤在家，嗯，是我太晚到公司了。你还能被打击多少次？拍拍，帮你点火再拍拍。那你要复杂的名字，喜多你的名字里面有喜吗？要去改一个超难的名字来得及吗？你好，这才十八话，没有，我看你没有人接啊。你好了，谢谢。事情看起来太像消费商，真假的？是哦。再买一个诺卡，没有喜也没有多哦。嗯，用我的安安亲签粉丝会员卡帮你扇扇风。如果你那样寄到，不是我，那你要，不是你已经拿过我很多次了吧？教练跟我说好啊，那没事，是不是会被拿走？会，因为你名字太好写了，这是名字好写的问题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我就想说，我已经签过很多次那个同样的名字，我想说签一点不一样的名字，你知道吗？签到三期都没了。Nikua Hello， 希望今晚也可以签到你的。啊，你要去换名字吗？那个黑一点复杂的名字，没有，你那个名字太复杂，我也不会去选，我会挑那种会写的字。要先新的才有吧？你办会员卡也不是为了那样亲亲，就感觉学校怎么可以这样？没有，就是运气问题。我看到的时候就被牵走了。嗯，你好像不用改。不被知道的本名就不会有这个问题。杨雄姓杨，对不对？我可能搞不好有签到你的，那你有看到这样就好，你佛系，因为紧张你签啊，就是亲见面，真的，也是一对姓杨的哦。乌诺姓乌，哪有？你名姓李，要帮杨雄没有？林国尚，不会念、欸，你知道有没有这烦恼？你姓黑，真假？真假？四毛不是姓邱吗？是姓邱吗？还是我记错了？抽四毛，很抽四毛，某种意义上也没有提出。毕竟乌，
原来大佬久违报名，不是似曾相识。林小强，林大强，姓韩的也很少，应该吧？姓韩吧就少。虽然没有啊，其实没有。下次也看到表，好好。下季的签走，刚下单。我要看我下次去公司是什么时候。我最近很少去公司，辛苦，最近很少去公司。我昨天才久违的去，你知道吗？很多。等一下，没有签到。不知道哎，去公司收信收礼物有啊？我前日不是前日，就昨天，我昨天才收回来。去公司收一份礼物，那你要寄给我啊！你没有寄给我，我怎么去公司收呢？拼图可以花三四号的，我没有抢到。寄卫生纸，其实寄卫生纸我还会蛮快乐的，因为这种生活必需品是蛮好用的。不会踩到雷的礼物，卫生纸。即将再送你就雷了吧？不会啊，慢慢来。欧欧珍珠应援小物给我。要三层，像是还有那个紫色包装，那个也不错。皮卡丘卫生纸给我哦，那就很可爱。我是卫生纸富翁吗？感觉，但是会不想带卫生。这个没有关系啦，是吗？这个没有关系，你喜欢皮卡丘，看得出来。四层的卡什米尔，我要三层卫生纸。那种最好用。你知道我昨天翻到我第一次跳入门的影片，那个真的是丑到我，有很多人写信给我了。嗯，最近没有收到啊，我就事故啦。我说的什么吗？三重的那会有枪吗？你有录你验收时候的入门影片吗？我看一下还在不在。我跟你们说，我看的那个，我看了我那个。我忘了讲什么了，我刚刚要讲什么，但我忘了。去年一月吗？我看一下这个跳好吗？验收没有验收，只有那种练习的时候的。是要跳什么？
可是验收不是只有前段吗？哦，那种练习的影片，这个不知道是跳的好不好的，好像也偏丑。好丑哦，怎么那么丑啊？偏丑，除了长发还真的看不出来，看不出来是谁，是不是？好丑哦。怎么跳那么丑、哦？我现在还没有第一次跳入门的影片，我看一下。舞步还记得吗？舞步吗？记得啊。没有哎、欸，没有第一次跳的。就后来练习的，你说谁出现了？你说我刚刚那个旁边的人吗？我看他是谁。嗯，我还真的看不出来这是谁认不出来啊！嗯，是面面吗？嗯，这谁啊？哎，我认不出来、欸，不是这谁 ？Sorry， 我真的认不出来。哎，我真认不出来哎、欸！天啊！我觉得很像面面，但好像也不是，好像是面面吗？这谁？这是谁啊？算了算了，我怕露出成员不太好，但我认不出来是谁。所以我就被我转走了。这张剪下来 ，Rumor 直拍练习室版。有快跌倒的感觉，其实那时候真的跳的还蛮差的。再放一下，不要，不要，我不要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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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梦想与现实这分线逐渐模糊不清。嘿，嘿。这样杨兄会补档补到吐，干嘛那么想看是不是？不行，我不知道是谁啦，谁帮我长进度的？忘了，忘记了，不会，我来 ，OK。怎么慢有点感觉？7:30了，好，我来念吧。第十名是吉米粥，谢谢吉米粥。第九名是冰彻玄，谢谢冰彻玄。第八名是钟莹，谢谢钟莹。第七名是傅伟，谢谢傅伟。第六名是阿正，谢谢阿正。第五名是笑笑，谢谢笑笑。第四名是夜空 sky， 谢谢夜空 sky。第三名是新版《Juice》，你使人身心受创，谢谢阿雄。第二名是小易，谢谢小易。第一名是 Wilson， 谢谢 Wilson。耶，快乐时光总是特别快，没错哦，这是跟握手会一样哦，快乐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。晚安，呵呵，礼拜五、礼拜六见。哎、欸，我礼拜四有直播哎、欸，我礼拜四有直播呢。
拜拜，反正礼拜四有直播，拜拜，晚安，拜拜，拜拜。